牛肉，这个是那个嫩牛肉，哇，很有口红。还有这个是贡菜，像你们天天大吃大喝，吃各种油腻，爱吃宵夜的，爱吃火锅麻辣烫这些的啊，果冻茶，安排两个搭配在一块儿，简直是绝了，绝绝。你看我这昨天吃那么多，这腰还是那么起来。这个肉啊，太好吃了，好吃的牙齿都掉了。